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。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杀尘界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摘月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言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茂足骨刚。人不顾雄视子，口称平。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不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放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放起怨亲，何表无声持忍力。中必通说亦通，定位原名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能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齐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众律风刀禅堂堂，假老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翠藏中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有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将月照，中风吹，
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扑金丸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誓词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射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满满荡荡我常纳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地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降为智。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若不由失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。遁入无生之见力，大丈夫秉慧见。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。早晨若却颠魔胆，正法雷及法鼓。不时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北逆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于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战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主禅藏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是潮汐寺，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。心法双旺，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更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谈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着法王，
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珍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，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更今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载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口无畏说，真皆玩懂蛮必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为魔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入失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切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径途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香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礼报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密阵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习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绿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我躲今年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告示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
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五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心眼弘法显神通，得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崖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坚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叩首。拜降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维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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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